近呢气温骤降，再加上甲流支原体的大爆发，咳嗽的小朋友就特别多。今天牛奶奶呢就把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给出2个食疗方，都是我们非常多见的。我们都知道梨可以润肺止咳，那么这种寒咳，我们把梨掏一掏，把花椒6克丢进去，花椒是温性的，那个痰是阴邪，要靠温来化，隔水蒸20分钟左右，你就把花椒踢出去，给孩子吃梨喝水。风热咳嗽呢，孩子咳嗽比较久，舌质红，没有什么苔的，川贝炖雪梨润肺止咳化痰。川贝呢，你可以用2到3克丢在梨里头，加点冰糖，因为川贝有点苦，然后蒸了以后吃梨喝水。